英菲尼迪，这是咱们全村唯一的希望了。英菲尼迪6350 21年9月份买的，最近发动机出现异响。什么样的异响？一起步一给油，当当当的声音。你有视频吗？有那个照片。不是大哥，拍照能把声音还原出来吗？拍的视频有点听不出来。然后呢4S店给我检查，他说需要换发动机总成。那是什么东西坏的？给你换发动机总成，他有判断吗？他没说。没说，你也没问呢。那你找我帮什么忙啊？不是，最开始他说那个是 CVT 电机有异响，那里磨损。咱们俩不是敌我双方，不需要我去逼问你，你才把一些细节告诉我吧？他检查他没告诉我，但是我在别地方检查说这个 CVT 电机。那你不可以早点跟我讲吗？CVT 电机有问题，现在要给你换发动机总成，那不挺好的？给你换个新的。4S店拖延我，他不给我换。不是他答应你要给你换发动机的吗？对呀，他借口就是 4S店现在没有钱垫款，厂家不给发货。这4S店倒了？我没倒，他还卖别的车，属于那种代理。他已经不是4S店了，只是一个特约网点。对。那你想找我帮什么忙啊？给厂家打电话，厂家也不回复我。你的意思就是让我帮你去找厂家给你换一台发动机，是这意思吧？对。来，英菲尼迪客服代表你好，帮我查一下哈尔滨百世家英菲尼迪的销售中心有这么家门店吗？我们这边查询到是我们英菲尼迪授权的经销商的。正常情况下，消费者要向厂家质保索赔零部件，确实是4S店先垫付，然后呢，厂家把零部件发过去，再做核销的。但是现在你看这家门店，不知道到底是经营不善快倒了，还是跟你们厂家关系不好？那厂家这个事儿管还是不管？你给许先生出个方案吧，能不能先把发动机发过去，直接给人家索赔更换掉、核销掉？那如果说这家门店也倒了，许先生，哈尔滨还有英菲尼迪其他的门店吗？没有。英菲尼迪，这是咱们全村唯一的希望了。他没办法垫付这台发动机的钱，那你们的厂家车主的发动机的问题，能不能主动给他解决？诉求呢会如实记录的。那我再问你一下，现在如果说找你们英菲尼迪不起作用的话，找日产管用吗？那请您稍等的，我这边核实一下。21年的时候，英菲尼迪还没有现在这么惨呢。现在这英菲尼迪真的是不行了，各地的门店倒闭的倒闭，关门的关门了。我现在了解到的情况，好像是英菲尼迪归日产管呢，分分合合好几次了。打客服电话就是这么回应，一直拖。你打跟我打可能稍微不太一样一点，我试试看，不敢包打包办。来，0017号有查到吗？喂，英菲尼迪，你刚才动话筒我听到了。厂家对英菲尼迪的经销商呢都是有管辖的一个权利的。对于您反馈的问题呢，稍后我们也会反馈到我们厂家的售后部门的。你这样啊，我不想说英菲尼迪要跑路了，要倒闭了。但是如果说你们的行为就是朝那个结果上做，你让消费者那样认知，我们媒体也没任何办法。这件事情妥善处理，听懂了吗？明白了，许先生，那就等个结果吧。好的，再见。截止发稿，厂家杳无音讯。